去年12月份，徐先生在金华博奥汽车贸易有限公司买了一辆二手的奥迪 Q3，合同价格接近14万，现在已经完成过户。徐先生说，他是衢州人，现在车子在衢州，因为怀疑车子有问题，就没敢把车子开来金华。开的时候就是有点有异响啊。哪个角落发出来的？就那个，左的那个我的主驾驶这个位置，我就心里想了一下，就还是问一下朋友看一下嘛哈。然后他帮我看一查这个记录，一查，他就说这个车是太吓人了。怎么吓人法？因为他维修的东西太多了，而且一查记录就有16次。徐先生买的这辆车初次登记日期是2016年年底，卖给他时行驶里程不到3万公里。徐先生说，但就他目前查到的维修记录来看，他认为博奥方面存在隐瞒，换件太多了，就是好像可能车头都是面目全非了，可能都是什么都没了。他跟你说那辆车出过事故吗？你买的车？他说是，就是说他说前面有碰撞嘛，就这样说了嘛。小碰撞还是大碰撞？他也没说小的还大了，他就说前面有碰撞。因为我是相信他，所以我一个人来了。我这个车交给他之前，合同也跟他签过，他也签过字，按过手印，而且也签过交接单，车主是知道这车是事故车的。左前事故，左前两头有损伤，然后气囊是弹开过，因为这种是属于重大事故车，我们是肯定要告知客户的。王经理表示，这辆车的成交价格也比正常车况的市场价低了1到2万，该说的情况他们都说了，不存在故意隐瞒。记者在展厅看到一块牌子，上面写着奥迪官方认证二手车10项服务承诺，其中有一项是无重大车辆损伤，而徐先生买的这辆车属于重大事故车。对此，王经理解释，门店有官方认证二手车和非认证二手车，徐先生这辆车就属于非认证二手车。至于16次的保养记录，他解释说，这个维保记录它是里面有6次的保养，1次的批加，然后它有3次进厂的一个检测，2次的召回的1次小修，1次锁，也就是说，它整个车子几乎就是说是全程属于4S店维修跟4S店保养的。此外，徐先生提到，他还查到车子有2次保险未结案的记录。王经理表示，徐先生反映问题后，他们也去查了相关保险记录，确实存在徐先生所说的情况。它里面有信息是一个保险杠一个修理，翼子板、车门跟钢圈属于就是普通的刮擦跟刮伤的嘛，它是点的是未结案。应该属于，但是这个问题呢，我们分析呢，应该是他是报案了，修了，但是他没有走保险理赔，可能是最后是私了他去。然后再还有一个19年1月23号的话是就没有任何的一些维修信息，很有可能呢，就是说是可能是报了，但是最后结果可能是自己私下处理。徐先生提出了退1赔3的要求，王经理拒绝了。1818黄金眼记者报道。